Hello， 大家好，今天呢要来破解螺丝的实物大公开。好，那这一部分呢，本频道呢有非常多螺丝系列的教学，但是呢，为什么有这么多教学呢？各位还是对于螺丝有一些问题，甚至呢还是不知道该怎么去进行呢？其实呢，就是少了一部分，就是实际的去操作演练，以及说实际来告诉你在选用或者是在量测螺丝的时候，到底会遇到哪方面的问题呢？好，今天就会以这样的角度呢，带大家来告诉你在选用螺丝的时候有什么样的问题，以及说你是不是经常都用错方法了呢？好的，那今天呢，刚好有3个领域的人呢来找我来问关于螺丝系列的问题啊。第一位呢是跳跳舞，他是对于螺丝是完全没有任何的基础，他只是单纯想要DIY， 以及说他有一些螺丝呢坏掉，要想要做一些选用，但是他遇到的问题。再来呢是学术界的代表，他学习关于螺丝的知识是非常多，但是呢是没有实际选用的一个经验，所以他在选用的时候也遇到一些困扰。第3位呢，他是一个老师傅，在业界呢是非常的有经验。虽然是这样，但是他在选用螺丝上呢也是遇到了一些问题。所以今天一样来找我来做解决。那这里呢，我们该怎么样呢去把我们的问题呢找出来呢？等一下呢会依序呢来带大家怎么样呢去把螺丝的问题找出来咯。那这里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继续看下去咯。好的，我们在学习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段小影片。好，那我们看完之后呢，我们大概对于我们在选用螺丝呢，大约会遇到什么样的困扰呢？我们有一个底之后呢，我们再来做学习。好，那今天呢，我们所教学的呢是机械牙为主，那其他的像是自攻牙或是管用牙呢，它就是类似延伸的应用。好，那因为呢，今天呢会以这样的简易的方式呢，带大家来了解跟发生什么样的问题。所以这部分呢就没有讲解到太多。那如果呢有需要的人可以到影片底下的说明，好，这里会有更多的教学。好，首先呢我们要先来知道螺丝要怎么去判读它。那你知道要怎么判读吗？好，那首先呢我们要先知道3个地方，主要是3种规格呢来把它加在一起。第一个是头型，然后呢再来是规格，第3个是长度。那头型跟长度呢，我们的替代方案是比较多的，但是规格呢就没有办法有那么多替代方案。规格的话呢，大致上最多的是公制、英制、美制这3种。那这3种呢，它个别有个别它的规格，所以如果要公母配的话，我们就要找对规格，不然就是没有办法使用。所以这部分呢就是一个关键。好，那我们大概先来了解一下头型的部分。好的，头型的话呢，我们一般呢会看到类似这么多的。那这边呢有汇整出几个我们比较常见的，好像是 cap 头、伞头、圆头、法兰面抿头、外六角set 等等的。那这边呢我们大概知道一下就可以，因为呢这边呢它的头型呢一方面还有跟它里面的工具搭配有关。所以我们其实螺丝在搭配上呢，它所对应的螺丝有对应的工具，所以呢辅助工具也是非常的多。那这部分呢我们都是比较好可以去做搭配应用的。好，那这边呢我们今天的关键就在于说规格。那规格呢因为规格它是属于比较多元跟复杂一点，所以呢我会留在等一下后面再来做说明。那再来我们来看长度。长度的话一般呢我们就是公制跟英制呢这2个为主。
那螺丝的部分呢，公因字的话，那这里呢我们是比较好去判读的所以呢这部分呢，各位在选用上呢，我们只要用我们的量测的工具呢，基本上都有办法去把它判别出来。所以我们大家所遇到的就是规格。那么螺丝呢，最后要怎么来判读它呢？那这边我来举个例子那这里像是这一个的话，我们就要先看头型。头型的话，它是层头螺丝或叫 cap 螺丝，然后它的规格是什么呢？这个呢是 M18 的，然后长度我们来量一下。好，长度是2英寸。好，所以呢这个的判读在于说要怎么去讲这个螺丝呢？它叫做层涡螺丝 M18， 然后长度是2英寸的或是长度是50长的像这样子一般公制会配公制的长度，英制会配英制的长度那这部分各位还是会遇到这个问题，规格。那规格我们要怎么去判别出来等一下呢后面这个章节就是重点，规格就是今天所有的章节里面最大的重点，各位会遇到最大的困扰的地方咯所以呢这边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好的，接下来呢跟大家说个秘密你以为呢是在用正确的方式，其实呢正在误判那这边呢各位会有一个迷思像我们呢公开查到的许多的一些资料甚至呢现在非常流行的ChatGPT 呢，我们所去查询螺丝该怎么去量测，它所给出来的一些文献呢，我们都不见得真的能实际上运用在我们真的遇到困难的时候呢去解决它因为呢很多时候呢我们还是会有很多迷失，或者是一些公差方式等等的因素呢，导致说我们真的实际上我们在寻找螺丝的时候还是没有办法解决甚至在误判所以今天呢来跟大家讲这个观念。那首先呢我们一开始呢我们一定会先知道说那我们要先知道牙身它的外径嘛，那外径怎么去量测它呢那一般呢我们最常见的几个工具呢带大家来看一下。好的，首先我们当然最常见的就是游标卡尺。游标卡尺我们可以量出我们螺丝的外径，但是我们量外径的同时呢，我们不一定真的有办法真正的把它量出它的尺寸，因为像这一个呢是 M10 的 M10 我们量出来不见得它外径就是10，我们可能量到的是 9.8 或 9.9 都不太一定，有可能我们量测的误差，或者是呢厂商加工的误差，都有可能导致说我们量测出来外径不是那么准确，而是接近这个尺寸。那但接近的时候呢，我们又有分不同的像是公制、英制或美制它们的外径又非常相似，所以我们在量的时候呢，我发现 9.8或者是 9.7 可能 M10 的没有那么明显，我们如果是 M8 的就很明显。M8 跟16分之5呢，它就非常的接近。M8 我们量测到的可能是 7.9 或是接近8。那16分之5我们量出来也差不多这个尺寸，所以我们就会困扰说，那它到底是 M8 还是16分之5所以这部分呢，我们就会有这方面的困扰。那这边呢，我们可能有时候会拿钢尺或卷尺那这个呢就不用讲了，它的量测的公差一定会比游标卡尺还要大，所以会更不精准。那这边呢，有人可能会想说，那我呢就拿这种专门制作的工具这边有一个类似的专门制作一个缺槽的工具，那我运用这个缺槽呢这个缺槽可以做得非常精准，那我呢就可以把我想要的公因制的尺寸给它分出来。其实呢这一样会有误判的情形这边举一个最常见的例子给各位看一下， M10 跟 M8 这两个是最明显的。这边呢我们来看一下 M10 我们把它放进这个10这个缺槽 OK， 看起来是没有错的。好，那你就判读说那它就是 M10 的一个螺丝咯。那我们再拿一个3/8的看起来也是很像。那这边呢，如果呢你对于螺丝是不熟悉的，或是呢你今天的状况不好你就放一下就觉得那它就是 M10 了。结果最后呢发现这个螺丝锁不起来，原来它不是 M10 的，它是3/8。那这个时候我们就经过了这一个
动作的时候，我们就误判了这颗尺寸，所以导致说后面很多的工作都因为这个螺丝的规格错误而产生了一些误差那导致说很多事情没有办法进行。好，那这里呢会有这样的情形，代表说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工具呢不是那么合适，它没有办法呢精准的帮我们判断螺丝到底该怎么去分出来正确的规格。好，那这里呢再举个例子 ，M8 跟16/5 ，M8 我们来看一下，放进 M8 你会觉得这个8的 OK， 那就是这个尺寸呢，那它就是 M8， 然后呢这个是16/5，你放进来。它连空隙都非常相似，所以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判断。我们光是这两个，我们用肉眼也几乎分辨不出来。好，那两个都放得进来，那你再拿游标卡尺来量，你再量一次，结果一量两个又非常相似，所以这时候你就发现这个困扰。我一样有这个规格的尺寸了，但是我量尺寸又非常相近，所以我还是没有办法去精准的判断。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就会想到说，那我们以前都有学过啊，就是牙形。利用牙形呢，我们来看它的螺距。那依照螺距呢，跟我的外径，我就可以判断出来。所以这个呢是另一个我们可能在选用螺丝的时候呢，有很多文献啊，或是供应商他会推荐我们用牙龟。那牙龟呢，那这边呢来跟大家讲解一下你在使用的时候会遇到什么样的困扰。那一般呢，牙形的话，我们一定要找到正确的牙形，然后呢合到我们的螺丝的牙形上面。这边放大给各位看一下，你一定要两个是相符的。所以放进来之后，你发现它的缝隙呢，是它可以合到里面，然后呢可以这样子合在一起之后，才确定说是这颗螺丝规格。但是我们量测出来只有螺距。所以呢，其实相同的螺距有非常多的规格，所以我们还要量测出外径加螺距，我们这时候才可以判断出来这一颗呢是什么样的螺丝。但是这边呢，我们又出现一个问题，我知道外径，我知道螺距，可是我还是不知道到底对不对，或者是说，那这个螺丝的螺距是多少？那这个问题就来了，就是我们如果对于螺丝是不了解的，我们量完之后呢，我们还要再查表，所以我们这个动作呢，我们就会耗费非常多的时间。所以这部分呢，一样是不直觉的。以及说，一般我们这个牙龟呢，它一副可能就是20-30种规格，然后这么多规格呢，你要一个一个去对，一个一个去对，其实呢，这个过程中，我们来问一下我们的老师傅。老师傅呢，他一定会跟你讲说，我现场工作就在忙呢，我哪有时间呢来去查表？然后再来说，我工作这么忙，螺丝呢只是我一小部分想要辅助的一个工具，或者是一个小零件。但是呢，我为了找这个螺丝，我要合半天，甚至呢，因为我年纪大了，眼力也没有那么好。我在看的时候呢，又没有那么方便，所以导致说我合到最后，我花了很长的时间，但是呢，我一样还是没有办法找出来。所以一样我们在这方面，在实际上量测一样会遇到这样的状况。所以这边呢，我们会有这种情形。所以这边有刚有讲到的一些误判。那这边呢，举两个例子。M8 跟 M10 这两个是最经典的，那其他当然还有其他的，那这边就没有来解说，我们讲两个最经典的。所以我们看到说 M8 的话，它是8 mini， 16/5是 7.9 375， 非常的接近，所以我们无论是用开槽式的或是用游标卡尺都很难去判断出来。再来，它的螺距又非常相似，我们用游标卡尺其实没有办法精准的量出螺距。然后呢，我们用螺距龟，我们要找半天它这边有非常多规格。再来呢，我们要用螺距龟的时候，它上面呢是标示螺距或者是每寸牙数。那这部分呢，有人可能对于每寸牙数是什么又不知道的他看到上面有非常多的数字，什么5G 啊、6G 啊、4G 啊，或20、30或 1.0、0.8， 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方面就会有这种困扰，所以导致说我们已经不知道这颗螺丝到底是什么螺距的，我们还要在这边两边呢都有
2个变数，所以我们非常难去找出到底要用哪一种。以及说我们的螺纹龟呢，它还有分角度，有60度跟55度的，所以呢这部分呢我们也是必须要用肉眼去判断，所以一样会有误差。再来呢是 M10 跟3/8，M10 跟3/8一样也非常相近。像 M10 呢是10 mm，3/8是 9.5。那这里呢 M10 的话 1.5 的螺距3/8 1.58 也是非常的相近，所以这方面呢就有这种困扰。那这里呢甚至有人呢会误判说3/8为什么呢可以锁进 M10 的螺帽。那这个是因为呢它这边是非常相近呢，加上说3/8呢它的外径比较小，然后呢螺纹角度也比较小，所以呢它前几牙确实可以锁进 M10 的螺帽。像这样子。但是呢你会发现它的晃动是非常大的，它锁得进去，但是晃动非常大，当然是 M10 有这种状况。然后呢 M10 当然就锁不进来了，所以呢我们如果遇到这种状况呢，我们2种都去锁看看。你如果发现呢3/8跟 M10 都锁得进去呢，代表呢这一颗是3/8。那如果 M10 可以锁得进 M10， 那锁不进3/8呢，因为它的外径比较大嘛，所以锁不进去，代表这一颗呢是 M10。所以我们光是用这种快速型的，我们都有可能呢会发生说螺丝很相近的，更何况其他这种我们必须要专业知识才有办法分辨的，所以呢我们就会遇到这种困扰。那这里呢让大家理解一下这一块咯。好的，接下来呢就是本章节的重点了，教各位如何快速的呢去解决螺丝量测的问题。就像刚刚前面所讲的，规格这一块呢是最不好去分辨出来的。那前面也有介绍几种方式呢，我们都会遇到一些量测的问题，甚至我们都在误判。所以今天呢介绍的呢就是专业的达人工具，我们可以快速的去分辨螺丝。怎么做呢？我们呢会看到我们在这个量测工具上面呢已经帮各位呢分类出我们最常见的几种。所以我们一旦拿到螺丝之后呢，我们就直接锁看看。锁看看，当你锁得进去之后呢，你就发现只要锁得进去就是这个规格，就这么单纯，所以它就是 M8。我们也不用去想说到底呢它的 pitch 是多少，我们就直接 M8。因为呢市面上只要是粗牙的，我们基本上会把它的粗牙后面的螺距呢略过，所以我们知道 M8 呢这颗螺丝是 M8， 这样的资讯呢就非常的足够了。那以及说我们拿到这一颗跟 M8 很像的，那我们锁 M8 看看，发现锁不进去，那我们就锁一个跟它相近的5/16。发现锁进去了，那就代表那这一颗螺丝呢它就是英式的5/16。所以这样呢分辨上呢我们刚刚解决了量测选用的问题，再来呢误判的问题，以及说螺距还有外径的问题，所以我们一次把它解决。那这边呢我们一样呢会有一些专业版的，那专业版的部分呢这边就会有我们的规格以及它的螺距，那也有美制跟英制。英制的话呢我们就会有每寸牙数，美制又有 UNC 跟 UNF， 意思就是粗牙细牙。那英制的话，这边就英制的话，这边也是在台湾也是蛮常见有一些规格的。那这边呢我们就可以去参考。那这样子呢我们量测出来呢，除了我们把螺丝量测出来，我们再来呢可以知道更多的资讯，以及说专业版可以量测的范围呢更广。那关于头型的部分呢，如果我们不知道螺丝有哪一些头型呢，我们也可以用这个螺丝规格收纳展示呢这边收纳的9种我们最常见的几个规格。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范例呢来帮助我们认识螺丝的头型。那这边呢我们如果是 M3 或 M4 等等的各种的规格，像是 M8 它就有这么多头型， M6 一样也有这么多头型。所以 M10 M12 等等的以此类推，甚至是英制的一样有这些头型。所以螺丝的种类其实是非常的多的。以及说我们可能需要量测长度，那长度的话我们这边呢就会有
量这长度的方式。当然我们用有把卡尺一样也可以把它量出来。但是这一款呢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它是专门为螺丝设计的。我们量测的时候我们还要去判读规格。那这个呢专门为螺丝设计的话呢，我们直接把螺丝放上来，我们马上就可以看出它是什么规格。像这个我们看到它这边是25长的。那这里呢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1英寸长的。以及说这个4/3这样子呢我们放上来之后呢，对齐线看到之后马上就可以判别出来。跟一般的 U8 卡尺的量测在于说 U8 卡尺第一个你要会判读 U8 卡尺的尺寸，再来我们还要看一下它的刻度现在在哪里，然后呢要把它的尺寸读出来。所以这样使用上其实呢也是会蛮快的。像这里直接判读出来它是20长的这个25长的是非常快的。这边呢提供给各位参考。以及说呢有一些是复合型的功能，我可以量长度，可以量螺帽，可以量螺丝公因制英制的规格也有，或是复合型的公因制一样，我连长度还有这边英制长度都可以量测。那另一款呢就是加购版。加购版的意思就是我在原本的这一个量测工具上面另外附螺丝或螺帽。这个用意在于说有时候呢我们有一些外牙或内牙呢是在机械结构上面可能在机台上面或是在墙壁上面。那这时候呢我们没有办法把墙壁的螺丝或螺帽取下来，然后呢我们的这个工具又没有办法量测它的时候呢，这时候我们就会运用这个加购版，我们可以把这个螺丝拆下来，然后去墙壁锁看看，如果发现锁进去了，代表就是那个规格。这个用途在于说有一些呢特殊的用途的时候我们可以运用它。那这边呢就给各位参考一下。那这一方面呢我们就会发现说那这里呢我们在判别上面呢就会非常的快速就没有我们刚刚所遇到的那些困扰。那这边呢我们就来参考一下这一部分咯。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解决刚刚所遇到的这些困扰咯。最后呢来总结一下螺丝实务的破解大公开。那这边呢我们刚刚所介绍的呢都是机械牙。刚刚有介绍到机械牙呢就是公母配有螺丝螺帽的，以及说我们的东西呢我们的结构呢是属于它是要负荷的或是要常常拆卸的，我们就会看到会用机械牙。那机械牙的部分呢是比较经典的因为有一些规格。那规格的话这边都有对应的一些螺丝工具呢可以搭配来应用。那这里呢我们呢就有选择性就非常多。那这边各看各位呢使用需求来做选用。以及说当然还有其他的像是管用牙。管用牙的话也是非常经典的。那今天呢没有介绍到但是一样这类的也会有。所以它跟机械牙呢是大同小异的方式。那管用牙的判断呢就是我们呢有一些介质像是水、气体或油会用到的，我们基本上呢就是接头、管用接头、管用牙这一部分呢我们也可以透过一样的工具呢来去分辨它。那这里呢第三种呢也是蛮经典的像是自工或钻尾的我们通常呢会应用在薄板材、塑胶、水泥或木头等等的这类的呢，它自己会把我们的材料呢攻一个洞，然后呢锁附在里面自攻牙，或是有钻尾的就是只有这种功能。那这部分呢自攻牙当然有比较更深入的一些解说，那有兴趣的呢也会放在影片底下的说明。那这边呢可以去观看跟学习咯。那这里呢关于你如果有机械牙、管用牙或自攻钻尾牙这方面的困扰呢你不知道该怎么去选用的呢你就可以选用这个达人工具，我们来解决你的螺丝的这方面的困扰，把你的时间省下来。那我们就可以专注在我们想要专注的事情上面咯。那这边呢如果呢你跟跳跳舞一样有这方面的困扰，我们就可以来选用这种规格，然后呢我们就可以达到我们想要的目的咯。
好的，我们影片也到了尾声。好，那这里呢，我们来介绍的这一些呢，达人工具呢，可以解决你大致上螺丝的问题。那这里呢，如果你有找不到的，或是你有一些没有办法解决的，欢迎来回馈。好，那这边也会放上许愿卡的回馈的一些路径，各位也可以点去观看跟参考咯。好，那这里呢，我们还有问题吗？好，那这样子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就期待下一次的教学吧，拜拜。